啷个？机油搅烂了，感觉到没有？间隙感，要落下来。这个就是房子被抬起来落下来的声音。也就是我说3一号嘛，我说争取它不出啥子问题。再开个10来万公里。我都有啥这么凶哦？再开个10来万公里，嘛，那个漏油。正好等那个漏油的时候，一看下电轮是吧？啊，电轮的话，如果你不响了，我们拿电了读，看有没得故障。如果没得故障呢，到时出现漏油的时候，我们摇下间隙大不大？一般它坏的前头就是间隙很大，还有这个传感器多半都有。传感器啊，这个肯定一起通病，该换的东西，传感器都有，带板都有，然后就是后面的钢气水管那一套，有3个东西。那就那个，我先试下车，我试下好几看怎么样，然后车辆整动各方面怎么样？就是换了一个那个空调那个压缩机嘎。我从来都几乎连螺丝钉都没动过呀。那可以了，这个车还是，但是到这个公里数呢是17万公里。方向盘是歪起的，对吧？底盘还是有点响声，都难道？肯定交头难免的10年10年，那肯定。你住成都周边嘛？我老家是巴东的，就是这次我在网上看了你啊，他过来我说过来展一会儿。平时在巴东那边用车吗？像那个老家的维修店呢，肯定有些肯定他不专业，所以在抖音上看你对那方面也比较专业的时候。确实是特意开车过来。是我们主要是一直弄这个弄他都不懂的，他确实感觉到没有？啷个？机油搅烂了。有点。我们检查了之后出个方案，嘎。你想着好嘛？你是说，反正这不能将就一个说。对。这样我就想还开个10来万公里。把这个起了吧，把这个还是给他看了。最好是不废气阀，嘎。电轮那些都要检查。废气阀，这个车看的话，我们主要是来判断那个废气阀。这个地方有个废气阀。这个进气管下面有个油气分离器。对。它是通过这个管子对吧？这个管子这儿。是。它过来通风。如果是油气分离作用不好了，这个地方就会很脏，你看。这样的嘛，就看里面。你看新这里有没有弹油？这种应该没漏，按道理说。它有，因为这个串起来没法，它肯定有。你要看这一头有没得涡油，就会有机油，有很多沙。还是有那么多，你看得到不？看到了。但你这个不是最严重的。你就是废气阀那些，它肯定都是塑料的。塑料的。我晓得后面那个。对，废气阀，它有个膜片有些坏了，它就大量的机油走这过来，甚至烧机油之后，机油进入到涡轮就提前坏，因为它不仅要抽空气，它还抽机油。是那个我晓得。这边涡轮就最容易坏，就因为有废气阀。还有看下那个水箱，是否保养一下，或者是清洗一下之类的。你要洗呢，倒是得把这个取掉，因为水箱在这儿，你看前面看不到。要拿我们专业工具放下去头来吹，有点小的疑问，但是确实它这个还没到换的程度，可以不换。全插这片没得了，但是然后插这片还是磨了那么多槽子。把新片呢可以关下，把这个保养了。刹车盘的话，实际上确实用到磨，因为最近那几年确实开的公里数比较少。以前跑的公里数多。现在可以用磨盘机把这个给它整体走平，把人光了，把这个走对到1、2、4的样子。这个烂的凶，一般就这个嘛，下边后脚套，把这个换了。它前头的那个把油换了。这个遭油污染，那就整的话嘛，那就换4个算了。这个换原厂的，这个换猫头鹰嘛。这个先不换，先清洁换胶圈。如果后期这个地方漏了，再换电磁阀。如果完美了，就要换电磁阀一起。换就换嘛。还是把成本整高了噻，还是要考虑经济性噻。不是，从多个方向你不能光考虑经济性，还行的啊。那就不用说，确实要换的就是牵扯到这些，你像机油加那个，那肯定是要换了嘛。对。